乌军的敌后游击战是什么样的？火力军最近经常能看到俄军某某大桥被炸，或者某地区后勤车辆被袭击的消息，这大多都是乌军远程火力的战果，但也有一部分是乌军特种小队在后方游击时干的。那这就有一个问题，乌军在俄军后方的游击是如何实现的？对前线俄军的影响有多大？乌军的敌后游击战早就开始了。自俄乌开战以来，乌军一直都有两条战线。第一条是正面阵地战，也是俄乌主战场，主要以城市争夺战为主，比如哈尔科夫大反攻、巴赫穆特战役。第二条就是敌后游击战，这是俄乌副战场，以游击为主，行动的区域从赫尔松、哈尔科夫一直蔓延到克里米亚，甚至俄本土都有乌军特种部队的身影。其中最典型的就是克什大桥第一次遇袭。当然，乌军的敌后游击战只是用于辅助，并不能决定战争走向，主要是配合乌军在主战场的反攻，打击目标就是乌东亲俄地方武装、俄军委派的乌东地方官员、俄军后方的弹药库、机场、桥梁，以及俄军的中高层军官等。就比如去年的哈尔科夫反攻前，乌军的特种部队就在赫尔松与克里米亚的后方频繁行动，制造了2022年最轰动的烟头事件。还有黑海舰队总部被无人机袭击，俄本土的恩格斯空军基地遇袭，克里姆林宫被炸，克什大桥第二次遇袭等事件，都有乌军后方特种小队的身影。听说乌军还在离普京最近的办公室安插了线人，保不准哪天我们就看到普京遇袭的消息了。在乌克兰境内，这些后方游击的士兵被称为特种作战部队，主要受乌克兰情报局指挥。这支部队的成员非常复杂，有乌克兰人，也有俄罗斯人，还有鞑靼人、格鲁吉亚人、爱沙尼亚人以及车臣人等。正是因为民族成分复杂，身份各异，俄军很难辨识出这些人的真实身份。就算是制造了爆炸事件，也很少有人被逮捕。就比如克什大桥第一次遇袭，俄军到现在也没抓到主谋。这一次也是如此，乌军大反攻还没彻底开始的时候，乌军特种小队就活跃起来了，不断在俄后方搞破坏。今年4月份，乌军的特种部队就提前为反攻做预热了。一支由鞑靼人组成的特种部队在赫尔松南部地区歼灭了一支俄军部队，还有一支乌军特种部队在扎波罗热的梅利托波尔市斩首俄军任命的警察局副局长。听说梅利托波尔的女市长向俄军提交辞职信，准备跑路，但是被俄军拒绝了。相比较前线的阵地战，俄军更怕的是后方的游击战，毕竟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开始。除此之外，乌军还派遣了无人艇袭击了俄黑海舰队，伊万库尔斯号就被炸了一个窟窿。克什大桥遇袭那几天，乌军无人机、无人艇对克里米亚的袭击就没断过，只是俄军在克里米亚地区加强了警戒，现在没之前那么顺利了。同时，乌军这段时间对俄本土的袭击也很多，无人机千里奔袭莫斯科的事情屡见不鲜，还出现了克里姆林宫遇袭的情况。而自由军团攻入俄本土之后，别尔哥罗德就成了重点照顾地点。7月20的时候，乌军特种小队在别尔哥罗德州袭击了俄军用卡车，并把车上的物资洗劫一空。从画面也能看出来，乌军这是提前获得情报并埋伏已久，主打的就是一个出其不意。不久前，乌克兰媒体还放出了乌军游击队在俄控区伏击一支俄防空部队的视频。从这段时间的战果来看，乌军在俄后方的游击战已经十分成熟，毕竟训练时间也不短了。从去年开始，乌克兰就建立了一个游击战中心，特种兵担任军事教官，传授突袭、破袭、爆炸和渗透行动等技术，还有一个线上的游击战术训练系统。除了各种袭击技术外，还会教他们被捕之后的应对话术。不过需要注意的是，乌军之所以玩游击战术，也是乌军总体实力有限的无奈之举。在这1年多的时间里，北约虽然援乌了不少武器，但基数并不算很大。在正面战场上的较量，乌军并没有占据很大的优势，整体战局也不是一边倒。就比如这次的反攻，扎波罗热中线的情况并不算好，也有战果，但不能算胜利。在这种情况下，乌军特种小队在俄后方的游击就是最好的战术。
乌克兰国防部也宣布，接下来不会再以夺回失去的领土为第一目标，而是会想办法摧毁俄罗斯战略设施以及消灭俄方重要人物。乌军从6月开始的大反攻，并没有像北约期待的那样直捣黄龙，反而损失了不少人员装备。在这种情况下，通过渗透俄罗斯后方搞破坏，或者是通过提前设伏打落单的俄军部队，能最大限度地干扰前线俄军。当然，可能会有人认为，现在俄乌战场上的强度不如之前，实际并非如此。乌军每天都在战线积极的进攻，只是现在争夺的并不是州中心或地域，而是每个着陆场、村镇和丛林地带。在大比例地图上是看不到这些交战结果的。坦克装甲集群已经不是战场必备，这点火力军已经说了很多次。装备纵队很容易被发现跟踪，并遭到炮兵和航空兵的打击。在天空有无人机巡逻的条件下，任何兵力集群都是火炮的优先打击目标。当前的战斗行动主要都是以排班的层次进行，像一把尖刀突入俄军的浅壕，这也就意味着战果一般，每次只能推进几米，而不是几公里。乌军第47旅、第3独立强击旅以及其他分队的视频表明，俄军凭借着由浅壕、筑垒以及地雷阵所构成的防线，防守难度并不大。当然，乌军转换战术的最大原因还是因为作战资源匮乏。乌军总司令扎卢日内之前接受《华盛顿邮报》采访时就表示，乌军火力实力不足，不能掌握前线的制空权。虽然有英国的风暴阴影导弹，但是数量有限，基本上都是用来实施斩首行动。海马斯的作战效果虽然很好，但是在俄军阵地后撤以及美国拖延援乌 ATACMS 弹道导弹的情况下，对后方阵地袭击效果也就那样。前线突击无法取得战果，远程火力也不足，这时候不转换战术，那就有点头铁了。而且后方游击对俄军造成的伤害也不小，最重要的就是后勤。俄军当初从赫尔松撤退，就是因为安东诺夫斯基大桥被炸，后勤物资不足。而乌军完全可以复刻这种战术，袭击俄控区的铁路、大桥。对于俄军来说，乌军这种战术让他们陷入了两难的境地。如果分散兵力阻拦乌军的游击战，那么前线的情况就会变得被动。如果继续放任乌军在后方搞破坏，对落单的俄军部队下手，就算是无法影响整体战局，也会影响俄军局部战场的指挥，而且对俄军士气以及俄罗斯的国际形象都是一种损害。乌军每天都可以在社交媒体上发布视频，今天又袭击了俄军某地的小分队。不过游击战最重要的就是战场情报，乌军是如何确定俄军小队具体位置的？乌军的战场情报都是北约提供的，这点各位也都知道。具体来说，那就是乌军的统一作战系统刺须麻。俄军南方战区的风暴 Z 特战分队在一次战斗中缴获了一台装有刺须麻系统的乌军平板电脑，能连接美军的预警机和北约的情报系统，可以实时获取战场情报、数据交互和指挥作战的功能。该系统的底层是一个电子地图和火控软件，能够实时获取卫星、侦察机和无人机提供的战场态势和情报信息。配备这一系统的乌军士兵可以随时了解周边敌军的动向，标记和发布敌方目标信息，并与其他分队协同作战，共同完成任务。在刺须麻系统的支持下，俄罗斯的弹药库保卫措施如何？什么时候比较松懈？下一趟运载弹药的火车什么时候到？在哪里卸货等等，都是一清二楚。乌军特种小队可以轻易发现俄军的防卫漏洞，并加以打击。当然，乌军的袭击行动之所以能成功，靠的不只是情报，时期也很特殊。俄乌开战之后，乌东地区的民众逃亡，俄罗斯国内和克里米亚，乌克兰情报机构在里面混入一些间谍，实在是太容易了。这些间谍要么直接进行破坏，要么引导己方无人机进行破坏，都能给俄罗斯一些关键节点带来大麻烦。同时，俄罗斯的安全保卫力量也是真的菜。科赤大桥被炸之后，就算是加强防卫，依旧没什么用，还是被乌军无人艇2次袭击。当然，这跟俄罗斯情报机构基层组织软弱，无法控制到社会的底层有很大关系，这是整体国力衰退导致的。
也是俄罗斯情报系统腐败导致的。值得一提的是，在俄罗斯后方游击的不只是乌军，还有美国 CIA 带领的北约特工小队。之前俄罗斯境内爆炸以及俄军工重要人物被刺杀，或许都与 CIA 北约特工小队有关。俄罗斯境内有美国 CIA 的人，这事儿大家都知道，俄罗斯也知道。不过俄乌开战之前顶多是窃取点军事机密，但俄乌开战之后，美国的 CIA 就带着北约特工在俄罗斯后方搞破坏了。美国的调查记者墨菲之前就发表了一篇调查报告，里面描述的就是 CIA 是如何激活在俄罗斯休眠的欧洲特工，并且在俄罗斯境内搞破坏的。按照调查报告显示，有3股势力在俄罗斯内部。第一股势力就是美国 CIA 领导的北约各国特工小组，这点不足为奇，谁没在地方阵营里安插点间谍？北约安插在俄罗斯的间谍基本上都是从2016年就潜伏进俄罗斯，美国没有直接参与这些行动，而是与欧洲特工合作， CIA 负责情报指导和各种情报支持，北约特工则负责动手。一般情况下，这些特工都是伪装成铁路工人等职业，然后利用职业之便，在俄罗斯全国各地埋炸药，甚至连白俄罗斯都有。在俄乌战争爆发之后，白俄罗斯境内的铁路信号被连续破坏5次，当地的火车交通几乎完全瘫痪。还有去年的俄罗斯航空航天防御部队建筑大火、武器制造厂等重点区域的大火，俄罗斯生产导弹的比尔姆火药厂以及其他军事工厂发生的神秘爆炸，铁路桥和发电厂发生的爆炸事件等等，都是特工小队干的。当初克里米亚机场的爆炸事件，估计也不是烟头惹的祸，也可能是北约特工小队在机场埋的炸弹。第二股势力就是乌克兰特种部队的渗透破坏，也就是上面说的游击战。毕竟俄罗斯都入侵乌克兰了，乌军派点人到俄罗斯境内，这很正常。不过与其说这是乌克兰的渗透部队，更不如说依旧是美国特工。这里面很多人都接受过美国的长期培训，所以都带有明显的美式风格。比如破坏铁轨和电线，都是按照战术手册进行的。在渗透行动中也用到了 CIA 提供的炸药。第3股势力就是北约特工小组的自主破坏行动，这一部分的行动不太多，毕竟存在信息不互通的问题，在没有指示的情况下尽量不单独行动，要不然很可能会互相干扰。这些小队的任务就是使用各种手段在俄罗斯内制造动乱，顺带干扰一下俄罗斯的军工厂。至于刺杀普京，火力军觉得暂时还不可能。而在俄乌战场上的游击小队则是打击俄军的后勤路线，干扰俄军在前线的布局。虽说无法左右整体战局，但影响局部战争的结局还是能做到的。重点是可以积少成多，俄军的防线迟早会露出破绽，等到那个时候才是乌军真正的大反攻。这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各位觉得乌军的敌后游击战还有什么作用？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大家一起讨论。我是火力军，下期见。